Who doesn't like a cheap cloth? Who doesn't like a cheap cloth but a good quality cloth? 啊，今天这个头发怎么也搞不对，我就把这个刘海放上去放到头顶了，所以哈，现在看起来好像稍微干净一点。Hello， 大家好，我是维尼，秋冬服饰分享来啦。今天要跟大家做一期最近很多人都敲碗已久的秋冬服饰分享，太好了，终于不再是过季分享上一季的衣服了。你们也知道，作为一个拖更博主，经常在双十一开箱618的衣服，终于不再是走错片场的感觉。今天呢，分享的就是应季的衣服，呜呼，就是我最近为这个冬天过冬准备的好看的衣服们。然后给你们看一下，我把衣服都放在这边了，放在一个这样子的架子上了，然后后面这里还有一个袋子，是我昨天买的一顶帽子，昨天才买。所以我想正好放到视频里跟你们一起来开箱看一下。对，还是跟以前一样，所有的服饰我都会上身试穿，然后配一个试穿片段给你们看。那今天要分享的品牌呢，平价到贵价的都有。那平价呢就是20-30刀的衣服，贵价的一些 designer 的牌子可能几百刀的衣服都有，所以也希望你们看得开心，希望你们会喜欢，因为我很喜欢。然后我觉得我要再说下去又是在讲废话了，我不想拍超长视频了，剪得太累，所以我们就赶快开始吧。哦对了，开始之前先分享一下我今天用的这个唇膏， in case 有人会问，就是上一个公关开箱开出来的这个Sigma 的新出的一个唇油，叫做 Renew Lip Oil。 我最近好喜欢这个唇油，它上嘴巴上好好看呀，我给你们涂出来看一下，就是这样子的颜色，玫瑰色的唇油，然后超显气色，就是那种小红书小美女那种感觉，嗯，超级美。你们肯定看过，有很多人这样子拍照吧，这就是涂出来就是这个颜色。然后开始之前先分享一下今天身上穿的这个，这个是上去年买的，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印象，还是去年12月份的时候跟大家开箱的。然后我今年因为开箱完了没过2个月就暖和了，所以说就没有来得及穿，现在降温了就赶快穿上，我还是好喜欢呀。这是一个韩国的牌子，叫做 Lucast， 就是一个这种毛绒的一个毛坎肩，然后两边是有点不对称的，然后它还可以翻出来穿，它是两面的，里面是一个皮的，比较喜欢毛绒的这一面，所以我都是把这个绒面的翻出来。但是首先先跟大家分享一双鞋子，当当当，买了一双这个 Garni 的靴子，盒子我还没有扔，因为我觉得他家的这个盒子特别的好看。其实今天这个视频有两个牌子是我买的比较多的，一个是 Everlane， 一个就是 Garni。 Garni 这个牌子我今年是非常非常喜欢，然后我觉得他的衣服都还挺适合我的，来自丹麦的品牌，哥本哈根的品牌，运动加上一点波西米亚加上一点甜美娃娃风为结合的一个休闲类的品牌，在这两年受到了很多的时尚达人啊，比如说我的喜欢。这次呢是买了他的一双雨靴，其实我已经穿过了，但是为了分享，所以我把它放在这个箱子里面。那天我去逛街的时候，我并不想买东西的。你说人有时候经常是这样，不想买东西就 end up 买了很多东西。去逛街的时候穿了一双很窄脚、很窄脚的 Muse 穆勒鞋，去逛的脚巨痛。然后加上这个冬天，我确实有意想买一双靴子的，也是在脚痛的驱使下，走到鞋子的分区，一眼就看到 Garni 的鞋子了。它是一个宽筒型的风格，然后我觉得这个风格好酷啊，超级好看。好酷啊，而且它底下这里呢做的还是很特色这个厚底的，然后整个这个鞋面是橡胶面的，和鞋筒这里还有设计一个黑色的标签，然后在朝外的这一边你可以看到非常低调这个 Garni 的一个小小的牌子印在这里，基本看不太到，但是就是我拿起来就能看到吧，非常非常的低调。而且这个鞋子底下这个设计就是那种特别适合加拿大极端天气的鞋型，就加拿大这边下雪嘛，你知道冬天的时候所有的靴子都要踩在那种泥泞的雪地里，做成这种橡胶防滑底，然后跟又比较高，所以很适合第一像我这样的小矮个儿，第二就是很适合大雪天或者冷的日子来穿。而且我当时是跟我闺蜜一起试的嘛，在我试这个鞋之前，她跟我说她一直没有 get 到宽筒靴的美感，然后结果我穿上之后，她也被打动了，她说很好看哎，它上面这也是一个很宽的筒，但它穿上腿上并不显腿粗。当然我要承认一下，这种鞋它也没有 SW 的长筒靴那么显腿细就是了，但是我确实觉得这个鞋子它也不显腿粗，结束的地方就在我的膝盖下方，就是正好把我的小腿肚给包住，上方这里又是一个很大的宽阔的口，所以我感觉穿着它的时候就会显得我的膝盖到我大腿这个地方看起来特别的细，然后小腿就在里面就有点晃的那种感觉，反正我不觉得显腿粗。我穿起来给你们看一下是不是很好看，
哦，我真的觉得超级好看。而且上面戴着这个小标签，看起来就特别可爱。然后呢，它又有一点这种增高厚底的设计，所以它在视觉上还会给你拔高一点。这两年我不是都比较喜欢这种休闲、有点运动风格的衣服吗？比如我今天穿的这一身就是这种毛坎肩，我觉得就很适合搭配这种靴子，很休闲，然后又很舒适。这个周五我们要出发去 Montreal， 去蒙特利尔玩。蒙特利尔也降温了，然后我查一下这个周末可能会下雨，我拿去旅行的时候穿着再合适不过了。其实以前我都会跟你们从平价的衣服开始说，但是今天呢，我想要从我最喜欢的衣服开始说。当当，我决定先跟你们分享我在 Everlane 买的衣服。我每一年都会买几件 Everlane 的羊绒衫，今年买了这一单尤其的喜欢，不是赞助的哈，这衣服都是我自己买的。对，虽然 Everlane 的衣服很贵，它的衣服真的很值，就是每次你买了它的羊绒的衣服，你冬天穿，它就是给你一种秋冬天的内搭的很舒适的质感体验。这一件呢，就是我之前视频已经穿过了， Everlane 今年新出的 Diamond Sweater。 它之所以叫 Diamond Sweater， 是因为它上面是有这种菱形的印纹的粗花呢编织的一个羊绒毛衣，它有42的羊毛，31的棉，还有27的羊驼毛。它是一个那种雾霾紫色，这个紫做的很妙，它是那种很暗色系的紫，穿到身上非常的温柔，显气色，就是一个很好看的香芋藕紫色。我觉得这个颜色是一个黄皮也可以穿的紫色，就因为它不是那种很艳的颜色，它这个紫的饱和度比较低，所以我感觉它穿到黄皮身上其实会有一种提肤色的效果。像这个领口啊，就如果你里面搭着一个白色的小衬衫领子翻出来，露出一点点这个领口，也会显得很精致，也有一种小小的复古感吧。我知道那天我拍视频的时候就已经给很多人种草了，但是我还是想在这个视频里再大力的夸奖一下它，我觉得它特别特别的好看。接下来跟你们分享我这次买到第二喜欢的一件毛衣，是一件外套，我还没有来得及穿啊，是长这个样子的，但我试了，这个衣服太好看了，我一定要在前面跟你们分享。我觉得它后面这里特别好看，是今年这种有点海军风的这个翻领。这个衣服我在官网上面看到第一眼就喜欢了。你们会说，哎，这看起来挺普通的嘛？ No， 重点的是它底下这个拉链，就是今年特别流行的这种有点纯欲小 sexy 风，开叉的这种小衣服的拉链风格。首先这个衣服呢，它是一件纯棉的衣服，不是羊毛羊绒的，所以优点第一就是它可以水洗的，然后第二是它是棉的，但是它的这个料子呢还挺厚实的，我觉得穿到身上非常的保暖，而且它是这种竖编织竖的条纹编织的纹理，所以我觉得穿到身上特别的显瘦。然后第三个优点就是拉链可以自己随意调节，如果你那天哎想要这个走一个时尚风，哎底下咱是这样的，好吧，露点小肚脐是可以的。当然了，如果你跟我一样，哎比较保守，或者是来了大姨妈，哎你就这样把它搞起来啊，也不会进风啊，妈妈看了也不想打你。对，我觉得是一个非常的优秀的人性化的设计，可以满足你时时刻刻的穿衣需求。然后最后它是一个小短款的毛衣，有一点像是现在很流行的那种有一点小短上衣的感觉，它结束的地方就正好在你的裤子的纽扣这里，底下你的腿的地方预留的很长，所以我觉得这个毛衣穿在身上很显腿细。它这个衣服是手感特别好的粗编织的设计，所以穿在身上就看起来很有质感，针脚非常的细密，交际的地方也很漂亮，做的就是质感特别高，大翻 V 领会显得我的整个这个地方会比较修长挺拔一点，很显脸小，我已经迫不及待的想赶快穿着它出去玩了。先说我买了两条裤子吧，这次在 Everlane 它带了两条裤子，但是一条我是会退的，我觉得版型不适合我，另外一条我要寄回去换码。就我之前大家有没有看我在两个月前发的vlog 吧，公关有给我寄一条 Everlane 今年新出的这个宽筒版型的裤子，那个裤型很不适合我，我现在就在想啊，那我与其他给我寄，我干嘛不自己去挑两条适合我的版型的裤子呢？对，我觉得 Everlane 现在买了两条裤子，然后这两个颜色是我衣柜里没有比较缺少的颜色。我先跟你们讲我要退的这一条吧，就这一条呢是我 Everlane 家卖的最火爆的一个叫做 Curvy Cheeky Jean 复古版型的宽腿裤，然后这条裤子我要退掉，原因是什么呢？我跟大家说一下，首先这个裤子啊版型做的还挺好的，但面料非常非常厚实，所以其实冬天穿还挺合适的。就这么说吧，就是不是裤子的问题，我觉得是我的问题，就是我的身材不是很适合穿这种复古直筒宽腿版型的裤子，它在我身上的版型就真的不是很好看，就是我是有点梨形身材下半身，我是屁股这里非常的丰满，然后我的屁股也很
还挺大的，对于我的整个人的身材来说，觉得穿这种直筒牛仔裤就它很吃腿，不是说不能看，而是不太好看，就不显我身材的优点。所以说不是这个裤子的问题，我觉得是我的身材不是很适合这种牛仔裤。至少我现在目前试到所有的直筒牛仔裤，我觉得都没有 skinny jeans 穿在我身上更显腿细。所以呢 anyway 我给你们直接介绍这一条吧，这是他家卖的最热卖的一个 skinny jeans 的版型，它本身这个裤型就会显得比较细一点，你的腿会像两条细杆一样。然后其次呢，是因为这个裤子 stretchiness 就比刚刚那条好很多，它很软，就很有弹性。它穿到我的身上呢，就包裹着我的屁股，就尤其的显得我整个人突兀有致，后腰和屁股看着特别的丰满，特别的好看。它会显得我的整个臀部的线条更漂亮。秋冬天我又很喜欢穿宽松的衣服，毛衣外套啊，所以我感觉如果上面也宽，下面也宽，除非我真的是麻杆身材，我或者是模特身材，我底下真的不办法穿宽松牛仔裤，就是我觉得会显得我整个人很 slouchy， 没有精神，很庸，就很懒。然后这条裤子它的面料是这种很有弹性的，所以它穿在身上就是很贴肤，然后也不会过于太紧。但是呢我这个码数还是定小了一点啊，就是我还是想去换一个码，我定的是26号，因为我最近有点吃胖了，然后加上我确实我感觉我过去买的很多26号裤子我现在也穿不上了，这条裤子我会拿去 exchange 换一个大码。所以买了这两条牛仔裤，我是比较喜欢 skin 的这一边。因为我跟你们讲，其实人真的是这样的，就有些衣服吧，你说不上哪里不好，但你也说不上哪里特别好。像这种衣服其实就很危险，因为注定着以后你一定会把它遗忘在衣柜的角落，一定不会穿。与其是这样，我还不如就把它退了，因为已经很清晰的能够预见，如果留了它的话，我可能一年就只能穿它一两次。好，接下来分享这两件毛衣呢，一个是我没有的版型，一个是我的回购，但是不同颜色。先给你们介绍我比较喜欢的这一件吧，就是这个，我觉得它超级超级的显瘦，超级穿上身上超温柔，超好看，非常漂亮的烟灰色颜色的一个 oversize 的非常柔软的内搭毛衣。这个毛衣的名字叫 oversize sweater， 它就是一个宽松版型。我定的 size 是 small， 但是你看它其实这个毛衣，我会拍上身片段给你们看啊，它穿到我身上还挺大的。但是呢，因为我选的这个 size 是对的，所以肩膀这里很合适，面料呢比较薄，所以我感觉它非常非常适合在室内穿着，冬天啊上班坐在办公室里面穿，它不是很厚，但它也是羊毛的，所以也有保暖性，也很适合不是很冷的时候外穿，比如说春天的时候或者是秋天的时候。同时它这个衣服是中长款，它这里个，然后我穿在身上，我1.58米的个子正好遮住屁股。我觉得这件毛衣就属于那种不用打底直接可以内穿的毛衣，因为它就是它摸起来很软，手感也很好，然后穿在身上不扎，但是又很暖和。我觉得他们家的衣服就属于那种每次你买的时候你会觉得有一点心痛，随便买买就要到1000刀了，你知道每次下单的时候都要闭上眼睛下单。但是当你收到货了之后，它的质量都会让你觉得over expectation， 就让你觉得特别值，特别好。然后最后一件呢，是我买了一件这种豆沙粉色的一个 cashmere 毛衣，然后这件毛衣是我今天买的所有单品里面最贵的一件。但这件衣服是我的回购，因为我之前买了一件白色的，我前年吧买了一件一模一样同款的白色的，因为它是90%的 cashmere 纯羊绒的，所以它的质量和它的这个整个手感更柔软，更像更丝滑一些的。因为这个颜色是我没有买过的，也是他们今年出的新色，它是一个有点玫瑰贵棕的颜色吧，所以我感觉穿在身上特别的温柔，是属于那种衣柜里面很难撞色的一个颜色。反正我衣柜里没有这个颜色，有点像是那种你平常很难形容出来的颜色，就是乍一看是棕，但仔细一看又有点发紫粉，就感觉衣柜里不太轻易能找到这种颜色替代。而且因为它有点发粉，所以我感觉跟秋冬天的所有的那种灰调大衣配起来都会很相得益彰，然后外面再套一个白色的羊绒大衣，就叠搭一下把它搭在里面，我觉得也会显得你的浅色系的大衣更好看。对，但是我现在还没有拆吊牌，我也是这个衣服我想换个码，我定的是小码，我想换一件中码。对了，忘记说了，它这个领子很特别，它官网叫它叫 mock neck，正好保护了脖子不进风，同时它也不会太高，就是让你会蹭到底妆啊什么的。这个以上就是 Evelyn 的衣服。其实 Evelyn 的衣服呢，我其实他家的短袖我其实都不是很感冒，基本上只买鞋子和只买毛衣类型的衣服。它是一个主打这种简约极简式概念的品牌，所以我感觉它夏天衣服吧就没有很有设计感，甚至来说有点太过于极简了，就太没有剪裁了夏天的衣服。所以我其实不太喜欢买它夏天的衣服，我买过几次我都觉得很普通，但它的羊绒衫和羊毛衫真的很好，就是我之前推荐过很多次，所以今年我就又入手了几件。Alright， 接下来跟大家分享一些平价的衣服吧。Who doesn't like a cheap clothes? Who doesn't like a cheap clothes but a good quality clothes? Nobody not like, right? Everyone likes.
当当，我最近买了好多很好看的，平价又好看好看的衣服哦，我很想跟你们分享一下花花绿绿的，哈哈哈。然后当然也有买一些不是很满意的，我也会跟你们说一下。 OK， 首先我们先来说 Hollister 这个加州大乡土品牌，它就是一个很平价的一个学生族的一个本土品牌。首先我是买了一个这种很舒服的卫衣，这个衣服我在视频里已经穿过了，大家看，就是我之前做那个丝芙兰只选一件产品的视频的时候，我穿的就是这件衣服，一个卫衣，还买了一条这个百褶皮短裙。哇，这个皮短裙贼好看，超级的school girl 风，这个夏天不是 school girl 风又刮回来了吗？又是皮的短裙，我觉得也可以搭配秋冬天的衣服。就这个卫衣还蛮简单的，它就是一个非常经典的这种卫衣，前面有双叉兜设计的，它这上面这里有它的品牌的名字，它这个字体挺好看的，就是一个很有质感的挺潮潮的印字。然后值得一提的是，这件衣服呢，其实我买的是一个男装，我买的不是女装，嘿嘿，是的，对，其实那天我不是想买男装的，只是我当时进店的时候，我就是被这件衣服吸引了，不是不要紧，一试就喜欢，哎，就这种雾霾蓝色，我觉得它很显白，本来我的皮肤就挺白的，所以穿这个颜色呢就显得更白了。它跟那种很有版型的卫衣不一样，这个卫衣它是那种很软很软绵绵绒绒的那种质地，你们看，而且这个卫衣里面做的是加绒的，里面这里全抓绒的设计，所以穿在身上就是特别的保暖。对了，然后我这个卫衣呢，我买的 size 是加小号，它正好在我身上有一点 oversize 的感觉，又不会至于太紧身。然后接着在他家还买了一条这个皮裙，噔噔，今年这种棒球网球风的裙子不是很流行嘛？店里看到这条裙子就一下就被种草了，觉得很好看，前几年都不流行，我今年特别开心，这种百褶短裙又流行回来了，趁着这个流行趋势啊，买一条。首先这个裙子它是 vegan leather 的，特别特别柔软，而且摸起来超级超级舒服。我等一下后面会跟大家介绍一条我买的一个 designer 的牌子的短裤，我觉得两个皮摸起来没有什么太大区别，虽然一个300刀一个是30刀，然后如果你单穿它就是还挺显腿长的，像是高腰的，它的这个腰真的很高，大概是高到我的胸部下面这个位置，所以它穿在身上我觉得很显腿长的。这个皮质的面料又能够综合这种百褶短裙带来的那种不太成熟，有一点 school girl 学院妹，多增加一点点成熟，一点点不羁，一点点洒脱的那种韵味。然后呢，现在是秋冬天嘛，如果穿它的话就可以穿一个那种宽松的卫衣或者是毛衣叠搭的来穿一下，然后底下穿一个像我刚刚买的这种可以稍微酷一点的风格，就配雨靴来穿啊，还有那种高筒的马丁靴、长筒靴都会挺好看的。唯一的就是这个面料呢，它是皮质的，所以它有一点点显小肚子，所以我每次穿我都会把它用衣服把它搭着来穿，我不会把我的小肚子露出来。然后接下来呢，跟大家分享我在 Levi's 买到一件巨好看巨喜欢的一个娃娃领的衬衫，分享服饰视频，好开心哦，好开心哦。为什么我的衣架不见了？ Where are you 衣架？ Where are you？当当，我在 Levi's 买的这件衬衫，这个衣服呢，大家看到这个领子想到什么？是不是想到 Gani？是的吧，其实说真的，这个衣服是有点，我觉得有点嘎你那个意思哈，就去年嘎你的那个娃娃领的衬衫不是特别火吗？然后我当时就是有点后知后觉，就是我觉得很好看，但是我当时就没有买，觉得我就是在等这个时候，就是等我发现 Levi's 的这一件娃娃领的衬衫。首先这个衬衫有我非常喜欢的颜色，就这个蓝白相间的格子图案呢，就说实话 Levi's 作为一个这个美国大乡村品牌，不知道为什么他现在的衣服就做越做越精致了，越做越有点这种北欧或者说有点小日韩风了。面料是100%纯棉的，非常的柔软，非常的舒服。它的领子是那种很大的娃娃的圆领，然后它下面做了一个小小的荷叶花边的设计，很可爱，很好看。然后其次它这个颜色我很喜欢，是这种蓝白相间的一个格子的颜色，我穿起来就很我，你知道，很我的衣服啊。但这个衣服有一点我不喜欢的地方啊，就我觉得它的袖子，就这个肩膀这里做成一个泡泡袖的设计，我觉得有一点点显胖。当然如果你个子比较高，1.65米以上，然后身材很瘦的话，其实我觉得这种袖子你们穿上也不是问题，因为就会显得你整个人不会那么单薄吧。那对于我来说，我觉得这个泡泡袖就稍微有点显壮，就会显得有点金刚芭比的感觉。所以呢，我这个衣服不是很建议大家单穿，我觉得单穿它没有它叠搭穿好看。穿一个毛背心，把这个领子翻出来，作为你的毛衣的一个亮点去搭配。而且还有就是这种领子，因为它是娃娃领子，它特别适合搭配那种特别廓形的或者很酷的那种西装外套。就我最近买了一个这个双排扣的西装外套，你知道这个领子搭在这个西装外套里面，真的巨巨巨好看的。
这两天我就这么配了一下啊，整个被自己可爱到。OK， 接下来介绍 Mango 的衣服。这次其实我在 Mango 下了一大单，我买了大概十几件单品。我买了这一大单里面，要不然裤子就是很不合适啊，或者样子不是我想要的，或者质感不好，反正最后就留下了这三件吧。恰好都是这种比较花花绿绿的，这种比较彩、比较花的衣服。哦，对，然后这三件衣服里面也有两件我都穿着拍过视频了。对，也是足以见的，我已经很喜欢，然后也很迫不及待穿它们了。当当，这次在 Mango 买了最喜欢的一件，然后迫不及待马上就穿了，黑白这种编织小香风大 V 领金扣的毛衣开衫。当然了， Mango 嘛，快时尚品牌，它虽然是毛衣，但它其实没有任何的羊毛啊羊绒的成分。55%的净纶，23%的粘胶纤维，14%的聚酯纤维，一点羊毛的成分都没有呢。但是没关系了，你看它价格真的很便宜嘛，所以这个也合理。它就是我喜欢的那种小香风的这种格子的衣服，穿身上我觉得也还蛮修饰身形的，然后加上它这个面料其实摸起来比较薄，所以我感觉对于我这种圆身或者是这种肩背比较厚一点的人，穿在身上也不会觉得啊很显胖，反而呢因为它这个图案还蛮百搭蛮经典的，所以我觉得它很适合叠搭。你可以把它底部这里稍微扎一下，扎在裤子里面，让它变成一个这种短外套这样子来穿。因为它不贵嘛，所以你不能要求太高，就是它这个扣子也是塑料的，不是金属的。但往好的一方面看，就是这么便宜就能买到一件看起来这么精致的小衣服，我觉得也是挺值的。OK， 接下来说第二件，这件衣服我也穿着拍过视频了，它是一个条纹拼接的毛衣，因为红色和橙色是主基调，所以整个看起来还是比较偏秋冬暖调质感的一个毛衣，又加了一点这种亮蓝色，复古的同时看起来也是有一点跳跃和一点青春的颜色在里面的，很提肤色的一个暖色的格纹条纹，它比较花一点嘛，我觉得它单穿就已经很好看了。如果你穿一个白色牛仔裤，然后如果冷的时候可以穿一个那种白色的大 puffer 羽绒服，会很给你整个冬天增加那种温暖的比较暖和的感觉。然后这个衣服因为是那种有点复古暖色的基调嘛，所以我觉得搭驼色系的大衣或者那种驼色大围巾都会很好看，所以这个毛衣我买了也是很喜欢，所以它主要是单穿就很好看了。要分享最后一件呢，这个是我这次在 Mango 买的，我当时收到了觉得很好看，当时试穿也觉得很好看，但是后来我实际真正有一天穿它的时候稍微有一点点后悔的一件啊。当然我这样拿起来很多人都会觉得啊 Rain 这就是你的衣服呀，好可爱呀，很好看呢。哦，对，我知道，因为其实我当时也是这种感觉的，因为我觉得它啊，这个颜色不就是我最喜欢的这种很有少女感冰淇淋风这种颜色吗？它就是我买的是个小号，但它其实肩膀这里做的很宽，我的肩已经不算窄的了啊，但是我觉得它这个衣服的肩就做的非常的宽松，这个肩本身就比我的肩膀要稍微长出来一截，而且它这个颜色是那种比较膨胀色，所以我觉得穿在身上呢会有一点点显胖。对，那它日常去搭配呢，就有一点好像觉得版型没有那么的好看。看一下，其实这个衣服颜色是很好看的，然后看起来是很有少女感很可爱的，但你看我这样叠穿一下，你看有没有这个显壮的问题就更明显了，尤其是我里面还穿了一件毛衣，你看就显得更壮了，就是不是很显瘦。哎，所以说这个衣服也是拆吊牌拆的有点早了，虽然我留了，但是我不是那么推荐吧，给很有一点尤其是跟我一样有点微胖的女生，然后我觉得会有一点点显壮。好 ，OK， 那接下来跟大家分享 ，Well， 这个牌子也不算是平价吧，但是我觉得它属于在这种中档价位的休闲服里面，质感做得特别好的一个牌子。我之前跟大家推荐过的 Vank 这个牌子，说真的，去年他们的两个卫衣，我现在都经常穿，尤其是那件紫色的，还有它那个灰色的，胸口是字母，它的面料真的很好，就跟前面介绍的那个 Hollister 那种比较平价的面料不一样，他家的面料我觉得是属于在这个价位里面设计师手感的面料，就是他们家今年新出的这个 Classic Collection 经典系列的字母 zip up 卫衣。首先这个衣服的手感非常的软，我很喜欢它今年就是把这个 logo 做了一点有点动感的这种设计，而且其实今年就这种 zip up hoodie 风都很流行，很多潮人都在穿，所以它这个款式我觉得今年是一个特别流行的款式。它这个领子我也很喜欢，是那种你可以翻下来穿，然后你冷的时候你也可以完全这样立起来穿的一个领子。在加拿大这种地方嘛，就冬天很冷，你不管穿什么羽绒服，脖子那里就很容易进风，所以我觉得它这个地方就设计的很适合在寒冷天气穿，进了室内呢你是这样子啊拉开，这样子啊很酷酷的，然后你到室外这个大风一吹你就把这拉链这样拉起来，咻，
拉链一拉谁也不爱。这个衣服反正是我这次收到他们家衣服最喜欢的一件了。我选的这个是白色的，它这个系列其实还有别的颜色，有黑色啊灰色，其实黑色和灰色会更酷一点，我把图片放在屏幕上给你们看，黑色和灰色会更酷一点。但因为我去年不是选了那个 hoodie 就是黑灰色和黑色嘛，我就想着今年换一个颜色选一个白色的。作为一个来自多伦多的潮牌，它所有的卫衣背后都有他家这个很经典的很可爱的恶魔头，看起来就觉得潮潮的。它这个拉链这里还是小恶魔的恶魔脸，就很可爱，质感也很好，摸起来是那种挺有重量沉甸甸的一个拉链。然后接着介绍第二件，噔噔噔，也是我今天去健身穿的这个衣服，它是一个非常可爱的面料非常好的，也是跟刚刚一样，里面是有加绒的面料的一个 hoodie 款外套，就是它的 globe 地球系列。你看它前面胸前的 logo 这里也是做成了一个环绕式的地球的图案，它背后这个恶魔 logo 也是做成了一个地球图案的恶魔，这是它今年的新设计。我觉得它今年的设计就更可爱了，有没有？而且我觉得它这种蓝绿拼色做的很潮，然后配合这个黑色的眼睛，看起来就是有一种潮潮酷酷的感觉。那这个 globe 系列的卫衣袖口都设计成了一个这个毛毛的拼接 patch， 这拉链这里也是设计的是它这个小恶魔头的拉链，摸起来非常的有质感。日常当中我很喜欢穿这样子的衣服，因为我觉得它就是不用想，你知道，就是平常出去买买菜啊健身啊，我就很喜欢穿。衣服下面也是带口袋的嘛，就真的是特别的那种学院风，就是什么，哎，我忽然发现我的口袋里还有我今天的头绳，还有我的耳环，我天天都在穿它，我觉得很舒服。当然它这个 hoodie 还有出好多别的颜色哈，就如果你不想买蓝色的话，它好像还有出黑色啊灰色，我自己最喜欢蓝色，我觉得这个系列就这件衣服我觉得蓝的最好看，很好看吧，是不是？ By the way， 它这个帽子这里还设计了一个专门遮额头的一个设计，你们看防风设计，我觉得真的非常非常贴心了。就我觉得 Vank 这个牌子总是在小设计里面体现巧思，它这个帽子里面还设计了一个这样子的可以遮住额头的一个设计，你看是这样子的，如果就算风特别大的话你也不会怕它在吹头发了。最后我还说到他们家另外一个卫衣，但是呢这个卫衣我没有选到我最喜欢的颜色，就是浅蓝色。对，就是我刚刚说那个浅蓝色已经售罄了，所以呢我就选了一个这个米黄色的。这个卫衣其实也很好看，今年也是一个主推款，它袖口这里是有一个硅胶的 patch， 然后这个卫衣也是出了好多不同的颜色，我前一段时间也是看到有明星上身那个黑色好像也是快卖没了，反正 anyway 最后我就选了这个淡黄色，这个有点中长款的设计，很适合平常泡图书馆的那种衣服，然后里面有一点加绒的设计，所以你坐那里也不会觉得冷，就是还挺舒适的。流浪者系列的小恶魔头呢，上面是有一个小犄角的，跟其他前面那个恶魔头不一样，就会更俏皮，更那种小调皮捣蛋一点吧。但是我自己私心里更喜欢的是前面两件，说到这一个月我穿的更多的是前面那两件，我觉得他家衣服就属于那种很休闲，然后你不用怎么思考穿上就可以出门那种很舒适的面料。 anyway， 如果今年有喜欢 Vank 这几件卫衣的朋友呢，也可以在官网用我的折扣码就是 Rainy， 在整个官网上面去买他们家的卫衣可以打85折。 B 站的朋友呢，在淘宝天猫旗舰店向客服报我的名字也可以领我的专属优惠券。 Hello， 今天这个视频真是进行的比我想象中的顺利和快呢，现在就开始讲到 design 这个衣服设计师品牌。我先分享一个最近我买到的另外一件很喜欢的卫衣，当然这个卫衣比刚刚分享的都要贵了很多，因为它是来自这个牌子。其实这是我第一次买 Alexander Wang 家的衣服哈，质量真的还蛮好的，蛮好穿的，它也是像前面说的那个 hoodie 那种有点太空棉的质感，它很软，但是它是很有版型的那种软啊，里面也是加绒的，很细很细的小绒毛绒。哦，因为这是我第一次买 Alexander Wang 的衣服嘛，所以说我就先挑了一个比较保守的，就是他家带这个 logo 字样的一个卫衣，很 oversize 的一个版型，然后穿到身上呢很舒服，然后又是一个小短款的设计，所以它也不会太长，不会拖到屁股下面，所以它穿在身上还挺舒服的。底下穿一个小 legging 啊，穿一个紧腿裤，就是或者穿个马丁靴，轻松休闲酷酷的一个搭配吧。然后当然这是一件牌子的衣服，所以最重要当然就是这里的这个 logo。 当然啊，买这么贵的衣服要是没有辨识度的话买来干嘛。我的风格大家平常也看感觉得出来，我不是一个很走那种酷人路线的人，但是我觉得有时候衣柜里面有一两件带这种酷潮酷 logo 的这种东西还蛮好的。而且其实这件衣服我是在 Sense 上面买，现在 Sense 的 private sale 开始了，这件衣服也在打折哦，有需要的朋友会把链接放在下面。就是没有人能忽视你胸口这个大大的 wang， 所以呢对，就是还挺，反正就是让我还觉得还挺惊喜的吧，没想到它这个 logo 还挺明显。然后
我终于可以介绍我的小粉帽子啦，当当。这个就是前面说在 Levi's 买的这一顶小粉帽，也是跟那个蓝白娃娃衫一起在 Levi's 买的一个毛线帽。这个毛线帽我在店里面一看就被种草了，我觉得好可爱啊！我最喜欢的这种粗线织编织感的一个帽檐，然后上面是有一个线织的这个 Levi's 的 logo， 这个字体我觉得选得很好，很好看。OK， 我会戴起来给你们看一下，最重点是它戴起来是不是很好看？当当。不贵，而且这个帽子一点都不贵哦，才$20吧，我记得$25之类的，很便宜。然后它的这个质量质感也很好，上面就是一个小小的尖尖的，侧面看一下，也不是那种很长或者很大的一个帽型。我很喜欢这种肉肉的淡粉色，我觉得戴起来就很温柔，很好看。然后为什么到这里分享呢？就是因为我觉得这个帽子特别配这件大王的衣服，当当。是不是很可爱？我这个帽子我也非常推荐，秋冬天的衣服基本上都是深色的，所以我觉得有一个粉色的帽子就可以很好的去综合那些深色带来的沉闷。 OK， 好，接下来分享咖尼的衣服，也是买了一件卫衣，一个毛衣，也是它的品牌 logo 的，我觉得很好看。而且其实为了做这期视频，我一直忍着没有出去拍照，因为我想让大家在视频里第一次看到我穿他们的样子。然后我还在咖尼买了一顶帽子，这是我昨天买的，人家帮我包的好好的，跟你们一起来拆开。今年咖尼出了这个牛有字体的 logo hoodie 之后就还蛮火的，我也觉得很好看，所以我也买了两件。我们就先来开帽子吧。昨天呢又刚发完 Sephora 的视频嘛，然后当时就是有朋友跟我说让我去试试 GA 的209那个颜色，正好发完视频也没什么事，我就去了一趟帽里的，买了一顶这个 Garni 的帽子。这个 Garni 的帽子我觉得做得很好，就它里面不是完全毛线的，你看多做一个护层，我不知道是为了这个保暖考虑还是为了什么，反正我感觉还挺贴心的。所以这个帽子整体摸起来就比那种普通的毛线帽更厚一点，它里面还做了一层。 OK， 这个就是咖尼的帽子上头，你们觉得怎么样？它比刚刚那个 Levi's 的帽子会更高一点，然后上面这里会这一块会更大一点。你真说潮的话呢，我觉得那个帽子更乖巧，其实这个帽子会更潮一点，就是感觉会更有态度，然后更 fashion一点。然后当时在店里还有另外两个颜色，一个黑色一个粉绿色。其实最开始我是看中了那个粉绿色的，因为我觉得哦很特别，但是后来我想了我已经买了这顶粉色了，然后再加上这个颜色的毛线帽是我没有的，所以我后来还是选了这个米白色。这是一个 Garni 的字母款 logo 的卫衣，里面呢也是加绒设计的，你看这个冬天我买的这衣服全都是加绒设计的卫衣，我觉得秋冬天穿就是很舒服，而且我们这里又很冷，所以我觉得加绒感的卫衣就是你可以搭在里面穿在外面do whatever。 其实这个卫衣是我在网上订的，但其实我昨天在店里也看到它这个系列的所有别的颜色的 logo。 而且我跟你们讲，它这个卫衣最可爱的地方就它上面的拼丝浮起来的，而且是做的有点像那种小羊毛的质感，很可爱，用手摸起来很舒服。所以你知道我说到这个衣服的时候，我当时就被萌到了，我觉得哦好可爱，然后一直在摸这个小浮雕。它是一个有一点点偏泡泡袖的一个 oversize 的短款的卫衣，我想象的版型有一点点不一样，因为我本来以为它是稍微比较贴身然后比较长一点的卫衣，典型的一个短款，所以我觉得这一件会稍微有一点点，也是有一点点稍微膨胀，是一个有点扩肩这样子的版型啊。不是说不好看，我觉得是好看的，但是只是下面搭配的时候就不要穿太膨胀的裤子或者是裙子，我觉得它还是比较适合搭配紧腿的牛仔裤。那我还有给这套配另外一个搭配，就是当当，我之前在 Instagram 上面已经分享了，就是我最近买到了一条特别喜欢的一条百慕大皮质短裤，白色的皮质短裤搭这个，然后把这个衣服扎到皮质短裤里面，我觉得也很好看，就很合适啊。这个裤子是我上个月买的一个在 Frankie Shop 这个牌子买的一条裤子，之前发照片的时候已经在 Instagram 跟大家介绍过了。我上个月买到这条非常显瘦非常好看，而且我觉得面料材质然后穿到身上那个 fit 版型都特别好的一条皮质的短裤。记得裤子到货的时候我一上身我就觉得哦这裤子太完美了，它包的收紧设计，乍一看它有点像是个裙子，暖色的米色就能跟很多秋冬天的大衣啊或者是这种卫衣啊搭得很好。这裤子呢它是一个就是纯 vegan leather 的，然后做工啊包括走线车边啊都做得很好，然后你穿着的时候也不会有任何不适的感觉，也很舒服。还有就是这个号码 S 号特别特别适合我。 OK， 接下来就是分享这件毛背心。比起上一件来说，这件整体的版型面料做得更好，是毛线的，是那种线织的，而且它上面有很多这种方块，你们看到吗？就是方块的形状，就是别人能看到你身上这种很精细的设计感的这种地方在。另外还有就喜欢这件衣服是因为它这个肩膀这里有三颗很漂亮的这种皮子扣子，特别好看。你看它是上面还有一点点，它上面还有一点花纹，看到吗？
它的领口啊织法呀、啊、我都觉得很漂亮，也就是它有很多种不同的穿法，你可以这样子套着毛衣打底这样子穿，穿了之后会觉得啊，就好像它是一件衣服一样，特别舒服。对，然后你里面可以搭白 T 也会很好看，因为我觉得毛背心搭短袖就是很好，就当成一个背心来穿也是 OK， 就是有很多种穿法。我觉得可能等我以后自己经济更允许了，就真的能够到就是看衣服完全不用看品牌，只是看面料看手感的话，我觉得到时候可能我还会选一些不是 logo 款的衣服。好了 OK， 谢谢大家看完今天的视频就录到这里就结束啦。这个结尾是我后来补录的，因为我那天就是录到那个最后一个，你们刚刚看到最后一个片段，相机就没电了，然后我就睡了。所以 anyway， 不知道大家看这一期服饰分享看得开心吗？那发布的时间应该是黑五前夕，黑五就快到了，我知道有很多朋友在等我出黑五的清单，因为最近这几天我都病得厉害，所以还没有想好会不会给大家做黑五清单。但是因为今天这个服饰分享里面大部分衣服其实在黑五期间都打折了，我看了一下，就是我在线上买的衣服都打折了，好气啊。不过正好那这个视频发出来呢，如果给你们种种草，你们也可以利用就是黑五打折期间去入手，价格都会比我买的要划算很多。那这个视频里面所有的服饰单品信息链接我都会更新放在视频下面的信息栏里面。另外呢，在黑五期间我也会给大家总结一些比较值得买的电商的清单放在信息栏，如果大家有什么最近想逛一逛啊，买一买，年底了嘛，想买东西啊，想逛一逛啊，大家都可以打开信息栏来看。对不起Sorry， 我现在最近真的是病得很严重。So anyway， 跟你们说晚安啦，拜拜，晚安。